刚刚的点歌，刚刚有一首歌没有人点，但是我还蛮想唱的。没有，我这个节奏是有对到他那个轮胎的。真的有，我刚刚这样真的要对上它，可是它就到了。还有第二次。你知道你自己是谁吗？你勇敢地面对自己了吗？你也想要一个答案吗？会不会没有人能回答？这个世界是你所想象的吗？所有的改变你都能承受了吗？你会不会也常常觉得害怕？你会不会也常常想不出办法？为何总负着矛盾与挣扎，模糊不清的黑白真假？你能不能为自己想一想？为何总分不清该简单还是复杂？它会在心里不停地起变化。你能不能为自己想一想？你决定要轻易妥协了吗？是真的已经无路可走了吗？你无法让自己的心平静吗？你无法让自己更有勇气吗？为何总负着矛盾与挣扎，模糊不清的黑白真假？你能不能为自己想一想？为何总分不清该简单还是复杂？会在心里不停地起变化。你能不能好好的想一想？你知道你自己是谁吗？